每一个灯笼咧都承载住一个小学生嘅愿望，每一个同学仔咧都好认真咁样喺灯笼上面写得自己嘅愿望，希望每个愿望都会成真啦。在个人月两团的中秋节来临之际，我们最大的愿望就是疫情早日结束，祖国快通关，跟亲人早点团聚。看下天空不是灰色的，彩缤纷的，希望就在明天，我哋一定会战胜疫情。月亮团圆就喺听日，最后祝大家中秋节快乐。